有些人身体较虚寒，或是呼吸道较为敏感，就会一天到晚都在咳嗽。有这样困扰的人，如今可以不用再为咳嗽所苦了。报道指出，只要喝香蕉加蜂蜜制成的饮料，就可以有效缓解咳嗽状况。感冒总是伴随着咳嗽，而空气太差或是吸烟也可能引发咳嗽，它是呼吸管自我清理的机制，也是支气管炎及其他健康状况的前兆。美国梅奥诊所医学中心 Mayo Clinic 专家指出，通常剧烈咳嗽会在3个星期内痊愈，而长期的轻微咳嗽则长达2个月以上。剧烈咳嗽 acute coughs 可能因为着凉、流感、外部激发及肺炎引起，而轻微咳嗽多是因过敏、气喘、支气管炎、胃食道逆流及鼻水倒流等情况造成。咳嗽是身体为了呼吸顺畅而产生的防卫机制。专家花了非常多时间研究咳嗽的成因，聚焦在咳嗽声等细节。外媒报道称，香蕉加蜂蜜制成的天然饮品，效果便如同感冒糖浆一样，能够有效舒缓咳嗽。材料很简单，只要400毫升水、2根成熟香蕉、2汤匙蜂蜜。步骤也十分容易，将香蕉压成泥状，加入煮开的水，放凉后再加入蜂蜜即可。将这饮料分成4等份，每天4次，每次喝100毫升，便能改善咳不停的状况。网站提醒，每次饮用之前记得先将饮料加温，以免喉咙紧缩。香蕉中的营养除了舒缓咳嗽，还能有效帮助睡眠。此外，挑香蕉时应选用成熟带斑点的香蕉。研究证实，香蕉上的斑点具有抗氧化效果。蜂蜜也同样有良好的入眠效果，让你免于被咳嗽所困扰的窘境。记得选用没有另外添加糖或其他成分的天然蜂蜜，才能达到最佳的效果。原来喝这个就可以改善咳嗽。这道饮品的材料容易取得，步骤也很容易。有这方面困扰的人不妨做一杯喝喝看咯。